日本大阪、京都旅游美食推荐。如果你计划前往日本大阪和京都旅游，以下是一些美食推荐。在大阪，烧肉。在大阪有很多烧肉店，其中最受欢迎的是 Matsusa Kaju Yakiniku M Hano de Decoro 烧肉艺术和玄武。煎饼，你可以享受到高品质的和牛。大阪烧，这是一种类似于日本饼前的小食品，用铁板煎烤。在道顿窟和新世界等地方都有很多小店。串烧，大阪的串烧非常有名，你可以去 Takoyaki Doraku Wanaka 等店品尝章鱼烧和串烧。寿司，在大阪也有很多寿司店，其中最有名的是寿司处青木，他们的回转寿司非常受欢迎。在京都，乌龙面，在京都你可以品尝到很多不同种类的乌龙面，其中一家非常受欢迎的店是 Ikon Kyoto Kawamachi， 这里的乌龙面很好吃，而且还可以自己调配口味。素食，京都有很多素食餐厅，其中一家非常有名的是葵，他们的料理非常精美，而且味道也很好。日式甜点，在京都你可以品尝到很多传统的日式甜点，其中一家非常有名的店是 Junsuiri，他们的宇治金石和抹茶冰淇淋非常受欢迎。鳗鱼饭，京都的鳗鱼饭也非常有名，你可以去吃一碗由八幡川带来的好滋味的鳗鱼饭，也可以去一些当地的小店试试看。日本大阪旅游推荐，如果你计划前往日本大阪旅游，以下是一些推荐。道顿窟，这是大阪最热闹的地方之一，有着丰富的美食、购物和娱乐设施，这里有很多餐厅、店铺和夜市，是大阪的代表性地标。大阪城，这是一座建于16世纪的城堡，是日本的国家重要文化财。你可以参观城堡的内部展示馆和博物馆，并欣赏城堡周围的美丽花园。环球影城大阪，这是一个以电影和电视为主题的主题乐园，是大阪最受欢迎的旅游景点之一。你可以在这里体验许多惊险刺激的游乐设施，还可以欣赏到由环球影业制作的各种表演和秀。新世界，这是大阪的一个欢乐街区，有着许多小店、酒吧和娱乐场所，这里有着丰富的夜生活和美食文化，非常适合夜间散步和品尝美食。天宝山大缆车，这是大阪最高的摩天轮，可以欣赏到大阪市区和大阪湾的美丽景色。在天宝山还有其他的娱乐设施和购物中心，可以一次游玩多个设施。新斋桥商店街，这是一条以时尚和流行文化为主题的商店街，有着许多时尚的店铺和咖啡馆，这里也是大阪的购物天堂，可以买到各种当地的特色商品和纪念品。黑门市场，这是一个以海鲜和当地美食为主题的市场，有着丰富的海鲜和小吃，你可以在这里品尝到许多当地特色的美食，还可以体验到大阪市场的独特风情。日本京都旅游推荐，如果你计划前往日本京都旅游，以下是一些推荐。金阁寺，这是一个建于14世纪的寺庙，有着美丽的金色建筑和周围的景色，你可以参观寺庙的内部展示馆和园区，欣赏到独特的文化和历史遗产。清水寺，这是京都最著名的寺庙之一，建于8世纪，你可以欣赏到美丽的建筑和周围的景色，还可以参观寺庙的内部展示馆和庭园。福建道和大社，这是一个以道和神为主祀的神社，有着著名的千本鸟居，你可以沿着山径步行参拜，欣赏到独特的文化和自然风景。八坂神社，这是一个建于14世纪的神社，是京都最有名的神社之一，你可以参拜神社，欣赏到美丽的建筑和周围的景色，还可以体验到当地的传统文化和神社文化。岚山，这是京都的一个著名的景点，有着美丽的山水风光和丰富的文化遗产，你可以欣赏到美丽的山水风光，参观古汉寺庙，还可以体验到传统的文化和艺术表演。京都御所，这是京都的皇家宫殿，是日本历史和文化的一个重要象征，你可以参观寓所内的展示馆和园区，了解到日本的历史和文化，品尝当地美食。京都有丰富的美食文化，包括日本的传统料理和当地的特色小吃，你可以品尝到当地的美食，如寿司、豆腐、抹茶甜点等，还可以体验到当地的烹饪文化和饮食风情。
日本大阪必买推荐。如果你计划前往日本大阪，以下是一些必买推荐。和果子，和果子是一种传统的日本甜点，通常用红豆馅或白馅料制成，外层是由米粉和糖制成的软糯饼皮。在大阪，你可以到道顿窟一带的和果子店，品尝到当地特色的和果子。鳗鱼饭，大阪的鳗鱼饭是一道非常著名的料理，鳗鱼是在特殊的酱汁中烤制，然后搭配白饭和其他配料。你可以到大阪的鳗鱼饭店，品尝到地道的美食。是寿司，寿司是一种装饰精美的寿司，它是由饭和各种颜色和形状的生鱼片制成的。在大阪，你可以到寿司店或百货公司的寿司部，品尝到是寿司、抹茶和抹茶甜点。抹茶是一种由磨碎的绿茶粉制成的粉末，它在日本有着广泛的应用，尤其是在抹茶甜点中。你可以到大阪的抹茶店，品尝到美味的抹茶和抹茶甜点，如抹茶冰淇淋、抹茶蛋糕等。大阪烧，大阪烧是一种小巧的煎饼，通常由面粉、卵、葱等制成，内馅则可加入猪肉、虾仁、芝士等多种食材。你可以到大阪的街边摊或餐厅，品尝到热腾腾的大阪烧。KitKat 巧克力，在日本 KitKat 巧克力有许多当地特色口味，如绿茶、抹茶、红豆、樱花等。你可以到大阪的超市或免税店购买当地特色的 KitKat 巧克力，作为纪念品或送礼品都很适合。日本京都必买推荐，如果你计划前往日本京都，以下是一些必买推荐。抹茶和抹茶甜点，京都是日本抹茶的发源地，因此在京都你可以品尝到许多优质的抹茶和抹茶甜点，如抹茶冰淇淋、抹茶蛋糕、抹茶拉面等。绿茶和日本茶器，京都出产的绿茶非常著名，你可以到京都的茶叶店或日本茶器店，选购到当地的绿茶和茶器。手信和纪念品，京都有许多传统的手工艺品和纪念品，如焊纸、折纸、扇子、丝巾、陶器等。你可以到京都的传统工艺品店或百货公司，选购到当地的手信和纪念品。京都宇治抹茶，京都宇治是日本最著名的抹茶产地之一，它出产的抹茶品质极佳，深受日本人和外国人的喜爱。你可以到京都的宇治茶店或超市，选购到当地的宇治抹茶。花京院抹茶巧克力，花京院抹茶巧克力是京都非常著名的一款手工巧克力，它使用了优质的宇治抹茶和白巧克力，口感浓郁，非常受欢迎。你可以到京都的花京院抹茶巧克力店购买当地特色的巧克力。京都漆器，京都漆器是一种传统的日本手工艺品，它由木材制成，再经过多次涂漆和打磨，最后呈现出独特的光泽和纹路。你可以到京都的漆器店选购到当地的漆器作为收藏或送礼品。日本环球影城旅游推荐，如果你计划前往日本环球影城，以下是一些旅游推荐。体验哈利波特的魔法世界，环球影城的哈利波特魔法世界是一个极具魅力的景点，你可以体验到在电影中所见到的魔法体验，例如在霍格华兹城堡中进行的 3D 游戏，或乘坐霍格华兹快速列车穿越神歪来谷，感受惊险刺激的游乐设施。环球影城有许多惊险刺激的游乐设施，例如 Hollywood Dream Car Ride、The Flying Dinosaur 和 Jurassic Park Car Ride 等。探索环球影城的其他主题区，除了哈利波特魔法世界，环球影城还有其他主题区，如 Minion Park、Jurassic Park、Jaws 和 Water World 等。这些区域也有许多有趣的游乐设施和活动。品尝当地美食，在环球影城内有许多餐厅和小吃摊位，你可以品尝到当地的美食，例如炸鸡排、热狗、披萨和可爱的米老鼠造型蛋糕等。购买纪念品，在环球影城内有许多商店，你可以购买到各种主题的纪念品，例如哈利波特的魔法棒、魔法帽和斗篷，以及环球影城的 T 恤、手机壳和饰品等。预先购买门票和通行证，由于环球影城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旅游景点，门票和通行证通常都会非常抢手，因此为了节省等待时间，建议你在旅行前提前预订门票和通行证。日本环球影城必买推荐，
以下是日本环球影城必买推荐：哈利波特的魔法棒。在环球影城的哈利波特魔法世界里，你可以购买到哈利波特的魔法棒，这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纪念品。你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角色的魔法棒，例如哈利波特、妙丽或者邓布利多等。魔法帽和斗篷，在哈利波特魔法世界中，你还可以购买到哈利波特等角色穿着的魔法帽和斗篷。这些道具可以让你更好的体验哈利波特的魔法世界。环球影城的 T 恤和饰品，在环球影城的商店里，你可以购买到环球影城的 T 恤、手机壳、钥匙扣、贴纸等纪念品。这些纪念品非常实用，而且价格也比较便宜。环球影城的限定商品，环球影城还有很多限定商品，例如限量版的 T 恤、限定版的魔法棒等。这些商品往往非常受欢迎，但是数量有限，所以建议你尽早购买。美食和小吃，在环球影城内有许多餐厅和小吃摊位，你可以品尝到当地的美食，例如炸鸡排、热狗、披萨和可爱的米老鼠造型蛋糕等。这些美食也可以作为纪念品带回家。环球影城通行证，如果你计划在短时间内参观环球影城的所有主题区，那么建议你购买环球影城通行证，这样可以节省很多时间和金钱。大阪乐高乐园介绍：大阪乐高乐园是一个以乐高积木为主题的主题乐园，位于大阪市内的大阪湾地区，是日本最大的室内型乐园之一。以下是一些大阪乐高乐园的介绍。主题区：大阪乐高乐园内有7个主题区，包括城市区、冒险区、海洋区、科学幻想区、乐高工厂、乐高王国和小孩乐园。每个主题区都有自己的特色和游乐设施，例如在城市区，你可以看到各种建筑物和城市景观，还有模型车和火车等。在海洋区，你可以体验潜水和水上运动等。乐高模型展示，大阪乐高乐园内有许多乐高模型展示，包括日本城市、古代建筑、动物等。这些乐高模型都是由乐高专业人员建造的，展示了他们的设计和建造技巧。体验式游乐设施，大阪乐高乐园内还有很多体验式游乐设施，例如乐高汽车大赛、乐高拼图大冒险、乐高射击等。这些游乐设施都是以乐高为主题，可以让你在玩乐中体验到乐高的乐趣。乐高工厂，在乐高工厂里，你可以体验到乐高积木的制作过程，看到乐高专业人员的制作技巧，并且还可以亲手制作自己的乐高模型。乐高商店，在乐高商店里，你可以购买到各种乐高产品，包括乐高积木、乐高玩具、乐高书籍等。这些产品都是乐高公司的正版产品，品质和安全有保障。总体来说，大阪乐高乐园是一个非常适合家庭旅游的主题乐园。无论你是乐高迷还是带小孩一起游玩，都可以在这个乐园中找到乐趣。如果你是乐高迷，你一定会喜欢乐高工厂和乐高模型展示区。这些地方可以让你更深入地了解乐高的历史和设计理念。如果你带着小孩一起游玩，你可以一起体验各种有趣的游乐设施和活动，例如乐高汽车大赛、乐高拼图大冒险等。在游玩大阪乐高乐园时，你可以提前购买门票，这样可以避免在现场排队等待购票，同时也可以享受一些优惠和折扣。此外，如果你计划在大阪停留一段时间，你还可以购买套票，这样可以享受更多的折扣，同时还可以参观其他的主题乐园和景点。总体来说，大阪乐高乐园是一个非常值得游玩的主题乐园，不仅可以让你体验到乐高积木的乐趣，还可以让你度过一个充满欢笑和惊喜的快乐时光。大阪乐高乐园必买推荐，以下是大阪乐高乐园的一些必买推荐。乐高积木，当然你不能错过在乐高乐园购买乐高积木的机会，这里有各种形状和大小的乐高积木，包括乐高城市、乐高海盗和乐高星际大战等主题系列。乐高周边商品，在乐高乐园的各个商店里，你可以找到各种乐高周边商品，例如 T 恤、帽子、手机壳等，让你可以展示自己的乐高爱好者身份。乐高迷你人仔，乐高迷你人仔是一种小巧可爱的乐高人偶，非常适合搜集和展示。
在乐高乐园的商店里，你可以找到各种乐高迷你人仔，包括乐高城市、乐高海盗和乐高星际大战等主题系列乐高餐具。如果你想要一个独特的乐高餐桌体验，你可以在乐高乐园的商店里购买乐高餐具，这些餐具都是以乐高积木的设计为灵感，非常有趣和有创意。乐高乐园限定商品，当你在乐高乐园游玩时，你也可以购买到一些乐高乐园限定的商品，例如乐高乐园限定版的乐高积木、T 恤、玩具等。这些商品只能在乐高乐园购买，是非常有收藏价值的。总体来说，大阪乐高乐园的商品种类非常丰富，无论你是乐高迷还是带着小孩一起游玩，都可以找到自己喜欢的商品。Herbs 大阪介绍， Herbs 是一家来自日本的甜点品牌，其最知名的分店位于大阪。以下是 Herbs 大阪的介绍。 Herbs 大阪分店位于大阪市中央区新斋桥金商店街上，非常容易找到。这里的室内装修非常精美，环境优雅，非常适合来品尝甜点或者与朋友一起休闲聚会。在 Herbs 大阪分店中，你可以品尝到各种美味的甜点，包括他们的招牌蛋糕，例如奶油千层蛋糕、草莓千层蛋糕、柠檬塔、巧克力蛋糕等等。这些甜点做工精美，口感绝佳，完全可以满足你的味蕾。此外， Herbs 大阪分店还提供各种茶和咖啡，让你可以搭配甜点一起品尝，而且这里的服务非常亲切，员工都非常热情，让你有一种宾至如归的感觉。如果你是一位甜点爱好者，或者想要在大阪享受一下优美的甜点文化，那么 Herbs 大阪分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旭旭苑介绍，旭旭苑是一家位于日本大阪的高级怀石料理餐厅，提供精致的日本料理以及优雅的用餐体验。以下是旭旭苑的介绍。旭旭苑位于大阪市中央区，是一家拥有悠久历史的日本料理餐厅，有着精致的怀石料理和优雅的用餐环境。餐厅的内部装修简洁优雅，大门口前的小庭院充满了日本风情，给人一种清新雅致的感觉。旭旭苑的菜品以怀石料理为主，以新鲜的食材和精心的制作而闻名，每道菜都是用心制作，既美观又美味，完美的展现了日本料理的精髓。其中，熟练的厨师为你现场制作的寿司更是不能错过的，每一件都是绝妙的艺术品。在这里用餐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环节，那就是泡汤。餐厅内有一个小型的天然温泉，客人可以在用餐前或用餐后前去泡汤，舒缓疲劳，让整个用餐体验更加完美。总之，如果你想要体验高级的日本料理和用餐文化，旭旭苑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利久牛舌介绍，利久牛舌是一家位于日本大阪的知名牛肉餐厅，主打的是优质的和牛舌肉料理，结合了日式和西式料理的特色，是大阪不容错过的美食之一。以下是利久牛舌的介绍。利久牛舌餐厅的店内装潢简洁典雅，有着和风的氛围和现代感的元素，创造了一个舒适而放松的用餐环境。餐厅的名字利久是由日语中美味可口的意思所组成，是希望让每一位客人都能享受到美味的食物。利久牛舌的特色就是它的和牛舌肉料理，这种优质的牛舌肉肉质鲜嫩，口感细致，入口即化，是牛肉中的极品之一。在利久牛舌，客人可以享受到丰富的和牛舌肉料理选择，包括经典的烧烤和锅物，还有创意十足的西式和牛舌料理。其中最受欢迎的料理之一就是和牛舌肉的烧烤，薄薄的和牛肉片被轻轻烤过后，入口即化，令人惊喜不已。此外，利久牛舌的服务也非常值得一提，员工都非常热情友善，细心周到的服务令人印象深刻，使客人的用餐体验更加完美。总之，利久牛舌是一家不容错过的牛肉餐厅。如果你想要品尝高品质的和牛舌肉料理，这里绝对值得一试。大阪地铁图介绍，大阪地铁图是指大阪地铁系统的路线图，它是大阪市内主要的公共交通系统之一，方便游客和当地居民在市区内进行交通出行。以下是对大阪地铁图的介绍。大阪地铁系统共有6条地铁路线，分别是玉堂金线、古町线、
四桥线、中央线、千日前线和长枯贺建陆地线。这些路线在地铁图上用不同的线条颜色标示，很容易辨认。大阪地铁图上除了标示每条地铁路线的路线图外，还标示了每个车站的名称和所在位置，让乘客更加方便地了解自己的位置和目的地。此外，地铁图上还标了转车站和相邻的其他交通系统，如 JR 线，方便乘客进行换乘和出行。大阪地铁图除了在地铁站内可以免费取得，还可以在大阪地铁的官方网站上下载，或者使用智能手机上的地图应用程序查询地铁路线图。总之，大阪地铁图是游客和当地居民进行大阪市内交通出行的必备工具。熟悉地铁路线图和站点位置，可以节省出行时间和成本，让旅行更加便捷和愉快。日本 Wi-Fi 机推荐。在日本旅行时，若需要使用网际网路或导航功能，租用一部行动 Wi-Fi 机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以下是一些值得推荐的日本 Wi-Fi 机。 Pupil Pocket Wi-Fi， 这是一家提供日本 Wi-Fi 机租赁服务的公司，其 Wi-Fi 机在日本全国范围内都能使用，提供多种套餐选择，价格也比较实惠。 Pupil Pocket Wi-Fi 机器设计小巧，方便携带，使用也很方便。Global Advanced Communications， 这是另一家提供日本 Wi-Fi 机租赁服务的公司，其 Wi-Fi 机也能在日本全国范围内使用，提供不同的套餐选择，包括无线流量和高速网速等。此外，它还提供多种语言的客户支援，让游客在使用过程中可以得到更好的帮助。SoftBank Rental， 这是由日本著名的电信公司 SoftBank 提供的 Wi-Fi 机租赁服务。使用 SoftBank 的网络，机器速度也比较快。它提供多种套餐选择，包括1天免费租用等优惠活动，适合短期旅行者使用。这些日本 Wi-Fi 机都是值得推荐的选择，但具体的租赁费用和套餐内容可能会有所不同。选择前建议先进行比较和评估。